林向南，你自己看看，一桌席680，今天30桌就是20400，肉、鱼、鸡、菜、米面，撑死花12000，剩下8000多去哪儿了？林大军，你再说一遍。我想说你心黑。我们洗菜、切菜、端盘、刷碗，忙得腰都直不起来。你呢？你站在锅边翻2画铲子，一场席就拿大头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凭这30桌菜单是我定的，凭这锅老汤是我熬了一整夜熬出来的，凭主家是冲我林向南来的，凭附近7个村请的是我这个掌勺师傅，不是你林大军。少往自己脸上贴金，不就是炒几个菜吗？谁家女人不会炒菜？谁家男人不会烧火？向南，大军话糙理不粗。大伯，你也这么想？我当然这么想。这些年林家大席名声起来了，可名声是你一个人的吗？你先忙，我去找老林说点事儿。要不是我们这些亲戚帮你洗菜、切肉、端盘子、刷锅，你一个人能办得了席？所以我每次都给你们工钱，别人家请帮工1天120，我给你们200。席办得好，主家多塞红包，我也分给你们，这还不够。那是我们该得的。我们是亲戚，不是外头请来的断工。你给外人多少钱，能跟给我们一样吗？向南，不是姑说你，你现在名气大了，挣钱了，可不能忘本儿。你爷爷当年掌勺，靠的是老林家的手艺，现在你把菜谱一个人攥着，这不合适。所以你们今天不是来要说法的，是来要菜谱的。你终于承认了。菜谱交出来，梅菜扣肉怎么炸皮，肘子怎么吊汤，酸汤鱼怎么去腥，八宝饭怎么蒸，你全写在那个油纸本上，交出来，大家以后一起接席。你偷翻我东西？什么叫偷翻？那本来就是老林家的东西，你爷爷姓林，我们也姓林，凭什么只传你？凭我12岁开始给爷爷烧火，凭我15岁跟着爷爷跑席，凭我18岁那年腊月29，爷爷病得下不了床，是我一个人掌了40桌席。林大军，那时候你在哪儿？你少拿这些压我，学手艺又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事儿，你肯教我们也会，你不教就是想吃独食。你们都是这个意思。没有人说话，但他们的眼神已经说明了一切：贪婪、嫉妒、理直气壮。其实我早该想到的。大伯家翻修院墙差1万块，是我垫的；二叔买电3轮差5000，是我掏的；三姑小儿子结婚彩礼不够，是我借的；林大军前年打牌输了钱，被人堵在镇上小卖部门口，是我去把他领回来的。这几年我带着他们跑席，谁家有事儿，我从来没把他们落下。我以为一家人搭把手，日子就能越过越好，没想到他们不是想过好日子，他们是想把我的锅端走。大伯，今天是小满订婚，外头男方家人都在，你们想闹也等席散了。就是因为今天人都在，话才要说清楚。你要是识相，就把菜谱交出来。今天这席召开，以后林家大席钱大家一起分。怎么分？菜谱归大家，账由我爸管。以后你负责掌勺，我们负责收钱，扣掉成本，剩下的钱按人头分。我负责掌勺，你们负责收钱，最后还按人头分。林大军，你算盘珠子都崩我脸上了。你笑什么？你以为没了你，这席就办不了？锅是现成的，菜是现成的，火也烧起来了。你不做，我们自己做。你们确定？确定。你今天要是不交菜谱，我们就全撂挑子。我看你一个人怎么端30桌菜。我看着那一张张熟悉的脸，他们有的是我长辈，有的是我堂兄弟，有的是小时候一起在泥塘里摸鱼的人。可此刻，他们堵着灶房门，用我妹妹的订婚宴逼我低头。我忽然觉得很累，也觉得可笑。小满似乎察觉到了不对，正红着眼睛往灶房这边看。不想让他难堪，可我更不能在今天低头，因为我知道，只要我今天交出菜谱，他们明天就会把我踢出林家大席，后天他们就会说。林向南算什么？那手艺本来就是我们老林家的。行，你什么意思？不是说没我也不做吗？那你们做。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对，我说的。
那是我从昨晚8点熬到今天早上6点的老汤，调了鸡架、猪骨、火腿边角、干贝和10几样香料。肘子靠它入味儿，扣肉靠它提香，酸汤鱼也靠它打底。这是席上的汤，你动，你不能动。老汤是我的，你们不是说不就是炒几个菜吗？那就用清水炒。是你们非要在这时候逼我。那些调料也是席上要用的，你再说。也是我的。林湘南，你眼里还有没有长辈？从你拿小满订婚宴逼我交菜谱开始，你就不是我长辈了。走就走，没了你，我们照样把席办得漂漂亮亮。好，等着看。哥，出什么事了？我看着他，心里像被刀割了一下，但我没有骗他。小满，这戏可做不了了。怎么回事？菜怎么还不上？亲家母，没事没事，向南临时闹脾气，不想做了。不过你放心，大军也是老林家人，这席他会做。婶子放心，不就是几道大席菜吗？我从小看到大，闭着眼都能做，你就等着吃吧。啊，林师傅，如果你们愿意，我可以现在带小满去镇上饭店重新订几桌热菜，费用我出，不会让你们白跑一趟。哼，订婚宴都能闹成这样，以后结了婚还不知道有多少麻烦。阿姨，今天是我家亲戚不体面，但我哥没有错。如果您因为这个看不上我，那这门亲事也不用继续了。先吃饭吧。对对对，先吃饭，马上上菜。都愣着干什么？上火、下肉、端盘子。哥，我是不是给你添麻烦了？傻丫头，是哥没护好你。不是，你护了我，你没有为了我的订婚宴向他们低头。哥，我不想你被他们欺负。这做的什么东西啊？猪耳没焯透，腥味还在，红油没调开，蒜末放多了。这肉咬都咬不动，皮没炸吧？多放酱油，快点，客人催了。这口锅从他们逼我脱围裙那一刻起就已经砸了。老板，我这边出事儿了。小林，你别急，我这边还有2个包厢，热菜我让师傅马上做。你先把你妹妹带过来，别让姑娘在外头受委屈。谢了。我知道她难受。农村姑娘订婚，不只是2家人吃顿饭，那是脸面，是村里人往后很久的谈资。今天这场订婚宴闹成这样，她肯定要被人议论。我心里憋着火，但我不能回去闹。我越闹，他们越有话说。真正能让他们闭嘴的，不是争吵，是结果。小满，别哭，你哥是个有本事的人，有他在，谁也亏待不了你。向南了，你家席好像出事了。你堂哥做的肘子没熟，男方家脸都黑了。你大伯在院子里骂你呢，说你滚倒堂害的。果然，他们自己做不好，第一反应不是认错，而是把锅往我身上甩。向南，你在哪儿？你赶紧回来！回去干什么？你还问干什么？席面乱套了，肘子炖不烂，鱼腥的没法吃，扣肉也不成样。男方家那边已经有人走了。三姑，这不是你们自己要做的吗？向南，姑知道今天这事儿闹得不好看，但你妹妹的面子要紧，你赶紧回来补救一下。现在知道小满的面子要紧了。刚才你们堵灶房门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？哎呀，那不是一时说话赶话吗？一家人有什么过不去的？你回来把席做完，回头姑帮你说大伯。不用了，席我不接了。林向南，你真要这么狠心？外头人都看着呢，你这是让小满丢脸。让小满丢脸的人是你们，不是我。小林，菜快好了，你妹妹那边怎么说？先让她吃点热的，慢慢说，剩下的慢慢说。小满，对不起。你不用道歉，今天是我家里的事。不是，我妈说话难听，我替她道歉。我爸也说了，订婚宴出问题不代表你有问题。小满，今天确实闹得不像样，但我们也看出来了，不是你们兄妹的问题，只
只是你们那帮亲戚，往后怕是麻烦不少。说，我明白，今天的事儿是我们家没处理好。你们要是觉得不合适，我不怪你们。哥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想娶小满。我不在乎那些亲戚。周成，我妈现在气头上，我回去劝她，今天定不成就改天定。但你别因为这事不要我。村长，灶房里当时那么多人，谁逼我交菜谱，谁让我脱围裙，谁说没有照样办席，他们心里清楚。我知道，我问过几个帮忙的了，他们也说了，是你大伯他们先闹。向南，我打这个电话不是怪你，我是想提醒你，至少小满没有看错人。村长，向南，你在哪儿？镇上。你家院子里现在闹成一锅粥了，村里人也在议论。你大伯说是你故意倒了汤，故意让你妹妹订婚宴砸场。你大伯这人嘴碎，你要是不把话说清楚，村里人容易被他带偏。村长，不怕他说，我只看结果。行，你心里有数就好。不过还有一件事儿，镇上喇叭要办百家宴，原本我想请你代表咱村掌勺。现在你家闹成这样，我估计你大伯他们会去抢。让他们抢。他们不是会做吗？那就让他们做。小南，这可不是小事儿，百家宴是镇上公开活动，做砸了，丢的是全村的脸。村长，脸不是我丢的，是谁抢的，谁负责。哥，你以后还接戏吗？接，但不带他们了。早该这样，早该这样。亲戚帮忙可以，亲戚砸锅不行。那天中午，我们在镇上饭店吃了一顿简单的饭，没有鞭炮，没有红棚子，没有几十桌宾客，但小满笑了。他低头吃着，眼泪掉进碗里，却没再哭出声。而村里那边，听说那场戏最后彻底散了，30桌菜上了不到一半，红烧肘子半生不熟，酸汤鱼腥味冲鼻，八宝饭没蒸透，米心还是硬的。这菜怎么没熟？男方母亲当场说了几句难听话，但周成父亲还算体面，拉着他走了。你个不孝子！大伯在院子里骂了我半个小时，骂我不孝，骂我心狠，骂我故意让亲妹妹难堪。可村里人也不是瞎子，有人亲眼看见他们堵灶房门，有人亲耳听到他们逼我交菜谱，更有人吃到了林大军做的菜。一传十，十传百，不到傍晚，村里就传开了。林老根这回过分了，他拿席面逼人交菜谱，这不是缺德吗？不过林向南也真硬气，说不做就不做，换我也不做。那席做的是真难吃，扣肉跟鞋底子一样。林大军还吹自己闭着眼都会做呢，结果闭着眼做出来的东西，睁着眼都吃不下去。晚上我带小满回家，红棚子已经拆了一半，院子里到处都是剩菜残汤。大伯一家还没走。林向南，你还有脸回来？这是我家，我为什么没脸回来？你看看你干的好事，你妹妹订婚宴被你搅黄了。大伯，搅黄我订婚宴的人不是我哥。小满，你怎么跟大伯说话呢？我哥凌晨3点起来给我备席，是你们开席前逼他脱围裙，是你们说没他也能做，是你们做砸了菜，凭什么怪我哥？你个小丫头懂什么？我们还不是为了这个家。为了这个家，为了这个家，你们拿我的订婚宴逼我哥交菜谱。为了这个家，你们把菜做砸了，还说是我哥害的。为了这个家，你们有没有问过我一句，我难不难受？行了，别哭哭啼啼的，不就是一场订婚宴吗？男方真要在乎你，也不会因为一顿饭就走。所以我还得谢谢你。够了，今天之后，林家大喜和你们没关系。以前欠我的钱，我会列账；以前你们帮过的工钱，我也会算清。老林家祖传流水席，这招牌我们照样能打。好，那祝你们生意兴隆。等着瞧，我倒要看看，没了我们这帮人，你林向南一个人能办几桌席？我没有劝他别哭，今天他该哭，但我心里清楚，他的委屈不会白受。第二天一早，村里炸开了锅，不是因为我妹妹订婚宴黄了，而是因为大伯家门口挂起了一块新木牌。我听说的时候，正在院子里刷锅。昨晚那场闹剧后，我把自己的锅、刀、案子和调料箱全都从老宅灶房搬了回来。这些东西在别人眼里不值钱，在我眼里是吃饭的家伙。哥，你生气吗？不生气，
他们想接就让他们接。可是他们挂的是老林家祖传流水席，村里人会不会以为那就是你？不会太久。为什么？流水席这行骗不了人，菜上桌，筷子一下去，谁有本事谁没本事，一口就知道。小满没再说话。向南，在家不？赵婶儿，你咋来了？昨天的事儿我听说了，这鸡蛋你拿着，给小满补补。婶儿，你家也不宽裕，我不能要。你这孩子跟婶儿客气啥？前些日子我小儿子发烧，是你开3轮送我们去镇医院，我心里都记着呢。赵婶儿，谢谢你。他们嫌少，是因为他们只看见我锅里翻铲，没看见我凌晨3点去买菜，没看见我熬汤守夜，没看见我一桌一桌陪笑谈单。你不一样，你知道活不容易。向南，你放心，婶儿要是跟你干，绝不偷懒，也绝不惦记你锅里的东西。那以后就辛苦你了。当天傍晚，又来了2个人。我腿脚不算利索，但烧火没问题，火旺火小，我能掌住。我在镇上饭馆洗过碗，手快，凉菜我也能办。我看着他们，心里慢慢有了底。以前我总想着亲戚用着放心，可后来才明白，放心不放心，不看有没有血缘，看有没有规矩。丑话说前头，跟我跑席，钱不会少你们，但规矩也多。你说，第一，后厨不准抽烟；第二，生熟分开；第三，剩菜不回锅；第四，不许短斤少两；第五，主家给的钱每一笔都记账；第六，谁要是偷拿食材，立刻走人。应该的，干吃食的就得干净。你放心，谁坏规矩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我看着他们，心里那块压了一夜的石头，终于稍微松了一些。新班子就这么搭起来了，简单、寒酸，可干净。第二天，我接到了邻村王家庄的电话。王家庄村东头王木匠的儿子要结婚。小南，听说你给你大伯他们散伙了？对。那你还能办席不？能。人手够不够？够。我就问一句，掌勺的还是你不？是我。那就行。我家26桌。菜单按你以前最高规格来。我儿子结婚，我要的就是你这口味。好。第一场活来了，3个人既紧张又兴奋。小南，你放心，这第一场我们一定不能给你丢人。不是给我，是给主家，人家一辈子就这一次大事。咱们端出去的不是菜，是人家的脸面。他们都认真点头。与此同时，大伯家的祖传大席也接到了第1单。村西头刘满仓给老娘办70大寿，他图便宜请了林大军。听说林大军一桌只收580，菜量比林向南足，味道比林向南好，还都是自家亲戚掌勺，绝不糊弄。村里不少人都等着看热闹，一边是我新组的班子，一边是林大军抢来的祖传招牌，2场戏只隔1天。你不怕你堂哥把生意抢了？能抢走的，说明本来就不是我的。那要是他做的比你好呢？那我认。可我心里清楚，大席这碗饭不是靠嘴吃的，是靠一锅一勺、一刀一火熬出来的。王家庄那场酒宴在3天后，天还没亮我就起了。我把刀、调料箱、蒸笼、汤桶一件件装上3轮车。赵婶来的最早。向南，菜几点到？5点半，肉联厂的车送肘子和五花。6点，鱼贩送草鱼。6点半，蔬菜批发的白菜、蒜苗、香菇到。那我先烧水。没一会儿，老韩头也到了。我把王家庄的柴草自己带了些。韩叔有心了。刘嫂最后到，手里拿着自己带的围裙和袖套。我把家里最干净的拿来了。我看着他们3个人，忽然觉得这场席一定能成。不是因为他们多能干，而是因为他们拿这活当回事儿。到了王家庄，王木匠已经在门口等着。小南，就你们4个人？前期4个够，端菜和收碗，我另外找了村里几个婶子。你放心，不耽误开席。我信你，我儿子这席就交给你了，保证热热乎乎上桌。灶房搭在院子后面，3口大锅，2口蒸锅，一个临时案板，条件比我家那边还差一些，但没关系。农村流水席讲究的不是灶房多好，讲究的是人能不能把场子撑起来。赵婶，你带2个人洗菜，白菜叶子要一片片掰开，黄叶烂叶全扔。刘嫂，你负责凉菜，猪耳、黄瓜、花生米，红油先别急着拌，等开席前10分钟再淋。韩叔，你看火，肘子那锅先大火烧开，再转小火，蒸扣肉的水不能断。好。我挽起袖子，开始处理肘子。肘子先烧皮，火燎过的皮刮得干干净净，再下锅焯水，血沫一出来就要撇，撇不干净汤就浑。
汤一浑，味儿就脏。这才像干活的。你看他那刀法，肉切得多齐整。林老跟家大军那天切扣肉，厚一片薄一片，蒸都蒸不透。我听见了，但没接话。干这行，嘴上蒸不出数房，锅里见真章。到上午10点，第一锅老汤已经调不出了香气，香味从后院飘到前院。林师傅，这炖的啥？汤底。这还只是汤底，那正饭得多香啊！开席前15分钟，我开始收汁，老抽上色，冰糖提亮，汤汁一勺勺往皮上淋。紧接着扣肉上桌，一碗碗扣肉倒靠在白瓷盘里，肉片整齐，色泽红润，梅菜香气扑鼻。有人夹了一片，轻轻一咬，肥而不腻，入口就化。好，这扣肉蒸得烂，比饭店强。王木匠端着酒杯，整个人都挺直了腰。这就是农村办席的意义：菜好，主家脸上有光；菜差，主家抬不起头。我站在灶房门口，看着一道道菜顺利上桌，心里终于稳了。向南，客人都说好吃，我就说火候没错，凉菜全吃光了，一点没剩。别高兴太早，后面还有酸汤鱼和八宝饭，越到后面越不能乱。农村席最怕前面热闹，后面掉链子。酸汤鱼要现起锅，鱼肉滑嫩，汤酸香开胃；八宝饭要热，甜而不腻。最后一道老汤烩丸子收尾，热汤一上，宾客吃得浑身暖和。这场席办完，王木匠当场给我封了一个大红包，我没有推，干活拿钱天经地义。但我当着他的面把赵婶、老韩头、刘嫂叫过来，今天辛苦，我把红包拆开，按事先说好的分给他们，每人除了工词又多拿了200。不行不行，这太多了，我就洗洗菜，端端盘子。没有你们，席办不顺，这是你们应得的。以前我在饭店洗碗，老板少给10块都要炒1天，头回见有人主动多分。小南，以后有活还叫我，只要你们守规矩，就一直有活。小南，你这帮子好，人实在，都是过日子的人。那天晚上回村时，消息已经传开，王家庄那场席办得漂亮，26桌，没一道菜翻车。向南，听说今天席办得不错，还行。你堂哥那边明天也办席，刘满仓家给老娘办寿，他说要让大家看看谁才是真正的老林家手艺。我没说话，只是把3轮车停进院里。哥，成了。成了。他笑了，那是订婚宴之后他第一次真心笑。以后你帮哥记账，每一笔收入，每一笔支出都写清楚。好，哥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让别人再拿账本欺负你。夜里，我坐在院子里擦刀，隔壁有人放鞭炮，应该是刘满仓家在为明天寿宴准备。明天都来知道，没有林向南，咱们老林家的席照样红火。我低头看着刀刃上倒映出的月光，没有生气，也没有不安，因为有些牛吹得越响，炸的时候才越疼。我不是急，我是看着难受。好好的寿宴哪能这么糊弄？我知道老韩头的心思，他是老实人，看不得别人把吃食做得乱七八糟。但这是林大军自己抢来的席，我不能插手，插手了功劳还是他们的，不插手问题才会真正暴露。中午12点，刘满仓家开席，第一道凉菜上桌，不到5分钟，村群里就有人发了照片。又过了10分钟，第一道热菜端出来，炒3鲜。刘满堂的脸色已经有点菜不好看，他今天给老娘办70大寿，是想在村里挣个脸面。找半天才找到2片，还不如自己家炒。第2道是红烧肘子，肘子端上桌时，看着颜色倒是深，没炖烂，这皮也没烧干净，有毛根儿。哎呦，这咋吃啊？大军，过来！咋了？这粥子咋回事？咬不动。满堂说，老人牙口不好，年轻人能吃。我也咬不动。你别扯那些，后头菜可不能再这样。催什么催？580一桌，还想吃出680的席。这话被端盘子的一个婶子听见，不到10分钟，全院都知道了。第3道酸汤鱼更糟，鱼腥味重，汤酸的刺喉。这是醋倒多了吧？鱼肚子里黑膜都没刮干净，难怪腥。肉片厚薄不一，有的没蒸透，有的碎成一团。这啥味儿？咋跟缸水似的？大军，你不是说你闭着眼都会做吗？这做的是啥？满仓叔，今天是人手不顺。再说了，你给的钱本来就少，我已经尽力了。你接活的时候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说菜量比向南足，味道比向南好，钱给少。现在做砸了，说我钱给少，那你还想怎样？我总不能赔你吧？你不该赔。我老娘70大寿，菜还难吃，你让我以后在村里怎么抬头？最难看的是菜不够了。最后3桌连肘子都没有。早知道吃这个，我在家吃不行。寿宴结束后，他当着巧付了1半尾款。满仓叔，你不能这样，你还好意思要全款？满仓都是乡里乡亲，一场戏有点小毛病，你也不能赖账。你管这叫小毛病？我娘70大寿，后面3桌没肉吃，传出去丢的是我刘满仓的人。2家在院子里吵得不可开交。行了，大喜日子吵成这样，也不怕人笑话。这尾款先压着，
你们回去自己商量。以后你们求我，我都不来。大军啊，办席这活不是嗓门大就行。下午，村里人把这场寿宴传得沸沸扬扬。向南那边刚办完王家庄婚宴，人人夸；大军这边就砸了刘满仓寿宴。原来掌勺真不是谁都能干。哥，你会不会觉得痛快？没有，为什么？因为刘满仓家的寿宴也是真的。老太太70大寿，一辈子就这么一次。林大军做砸了，丢脸的不只是他，还有主家。小满沉默了。哥，你跟他们不一样。当然不一样，他们眼里只有钱，我眼里还有这口锅的规矩。大伯，你来就是为了说这个？镇上百家宴，村里准备报喜，你别去争。我没争，你不去，我没争，谁想去谁去，这就对了。堂哥虽然今天出了点岔子，但百家宴是大场面，只要你把菜谱借给他看看，他肯定能办好。大伯，你是不是听不懂人话？林向南，你别太绝，都是一家人。昨天你们逼我脱围裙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一家人？今天林大军做砸寿宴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主家是乡里乡亲？现在要菜谱，又想起一家人了。不给就不给，你以为没你，百家宴就办不成？办得成，只要你们敢接。哥，他们真要去百家宴？会。那要是又砸了呢？那就该所有人看清楚抢来的招牌，撑不起真正的场面。最后村委会开会定了林大军，消息传到我耳朵里时，我正在给赵婶他们培训。我在院子里摆了几只空盘，教他们上菜顺序和摆盘。向南，百家宴真让他们去？他们刘满仓家寿宴刚砸，村里还敢用他们？不是村里敢，是有些人不撞南墙不回头。撞墙也别拿全村脸撞啊！这话说的实在，但事情已经定了，我没去争。不是我不在乎村里的脸，而是我知道眼下我去争，反而会被说成抢风头。他们会说我容不下堂哥，说我不顾大局，说我为了自己名声跟长辈闹。既然如此，不如让事实说话。百家宴前2天，林大军开始满村找人帮忙，可刘满章寿宴后，很多人不愿意去了，最后只能拉上二叔、三姑、大伯母，还有几个跟我大伯也切菜去，反正不就那么回事。粮食我菜我来办，不就放盐、放醋、放辣椒油吗？一个个都眼皮子浅，给150还不来，人手凑得乱七八糟。他还来我家借大蒸笼。林向南，把你的大蒸笼借我用用。不借。林向南，你小心眼，村里活动你都不支持。我的工具我自己还要用，你们既然接了百家宴，工具应该自己准备。一个破蒸笼你还当宝贝？是，我靠它吃饭。行，不借就不借，谁稀罕？第2天，他去镇上买了便宜蒸笼，竹叶薄，盖子还漏气。那蒸笼薄的跟纸似的，这蒸扣肉能熟才怪。百家宴那天，我也去了镇上，不过不是代表我们村。王家庄请我帮他们掌勺。向南，你现在跟我们也熟，我们村今年靠你挣脸。我本来不想接，手艺人靠手艺吃饭，谁请你，你就给谁好好做，这不丢人。镇文化广场上热闹极了，红棚子一排排搭着，各村灶台挨着灶台，有人蒸米粉肉，有人做豆腐宴，有人杀鸡炖蘑菇。我们的位置在广场东边，我们村的位置在西边，隔得不远。哟，林向南，你还真来了！王家庄请我，我来干活。自己村不帮，跑去帮外村，你可真有出息。大军，话不能这么说。向南现在是我们请来的掌勺师傅，你们村不用他，我们用。行，那今天正好比比，看看谁的席更受欢迎。不用比，把各自的菜做好就行。哼，装。这人嘴咋这么欠？别管他，干活。菜单是我提前定好的，主菜3道，梅菜扣肉，老汤烩丸子，酸汤草鱼，另外配8宝饭、炒时蔬、凉拌3丝。我不求花哨，只求稳。百家宴不同于婚宴，来的有老人，不能太重，油不能太大，菜要热，要软，要干净。老韩头专心看火，赵婶洗菜细到每根葱都要看。刘嫂拌凉菜时，先自己尝了一口，觉得盐稍微重了，又加了黄瓜丝压味。我看在眼里，没说什么，但心里很满意。好帮工不是只会听话，是知道替主家、替掌勺把关。反观林大军那边，很快又乱了。我移开视线，这已经不是手艺问题，是规矩问题。那个盆别放那儿！哎呀，谁把刀拿走了？上午11点，镇上的工作人员开始检查各村后厨。生熟分开，红色切生肉，白色切熟食和凉菜。人员有健康证吗？都准备好了。不错，
卫生保持好。轮到我们村那边，工作人员脸色就没那么好看了。你们凉菜怎么放在太阳底下？鱼内脏清理袋为什么没扎口？这案板刚切完生鱼，怎么又切熟肉？农村流水席都这样，没那么多讲究。现在是镇上公开活动，食品安全必须讲究。事儿真多，吃个饭还吃出讲究来了。中午12点，百家宴正式开席，10几个村的菜陆续上桌。我们王家庄这边第一道扣肉端出去，这扣肉颜色好。第二道老汤烩丸子一上，香味更是飘了出去，不腻。丸子是我早上现炸的，外皮酥里头嫩，老汤一浇吸足了汤汁儿。可我们村那边情况就没那么好了，第一道菜迟迟不上，等上来时扣肉还没蒸透，盘底全是水。这鱼汤咋这么腥？第二道鱼汤有腥味儿，这菜怎么还不上？第三道肘子干脆没上齐，不是说流水席吗？这都断档了。村长站在一边，脸色越来越难看。肘子呢？谁把肘子端错桌了？还有2锅没熟，没熟也端，切开浇点汤，那能行吗？这肉没熟透，不能上桌，再蒸就来不及了。来不及也不能上。这一句话让我们村那边彻底僵住，几张桌子的菜断了，村长额头青筋都起来了。你不是说没问题吗？我没有过去，我只是继续把王家庄最后一道八宝里端上桌，热气腾腾，甜香扑鼻。另一边是我们村难堪的空盘子。百家宴结束时，王家庄拿了最佳乡土席面的牌子。后厨管理混乱，部分菜品未达到上桌标准。我们村没有获奖，甚至被镇上工作人员点名批评。村长，这次是意外，意外。刘满堂寿宴是意外，今天百家宴还是意外。林老根，你们把全村的脸都丢尽了。要不是林向南不帮忙，我们能这样吗？林大军，百家宴是你抢着接的，招牌是你挂的，保证是你拍着胸口说的，现在做砸了，你怪我。菜谱给你，你就知道生熟分开；菜谱给你，你就不会把没熟的肉往桌上端。菜谱不是遮羞布，手艺也不是偷几眼就能会的。围观的人没人说话，但他们看林大军的眼神已经行了。大军，从今天起，村里所有公开活动不会再用你们这帮子。村长，别说了，丢一次脸够了。我没有再听下去，带着赵婶他们收拾东西离开。向南，这牌子有你一半，这是王家庄的，可是你给我们挣的。我看着远处冬日的田地，心里没有太多得意，只是更清楚了一件事。有些人抢走的不是机会，是他们自己承担不起的责任。初九那家有2个老人不能吃太油，菜单要改。还有王婶家说不吃鲤鱼，要换草鱼。我看着他认真记账的样子，心里又酸又欣慰。订婚宴黄了后，周成来过几次。哥，我来看看小满。向南，看人不看亲戚，看本事和人品。小满是好姑娘，你也是好哥哥，这门亲事我是认的。周成母亲一开始不肯来，后来听说百家宴的事儿，又听说小满在帮我管账，态度慢慢软了。这些日子辛苦你了。没事儿，阿姨。我谢了周成父亲，但我没有急着让小满再订婚，他那天受的委屈太大。我想等他自己点头。这回不是一个人，他带着二叔、三姑、林大军，还有大伯母。向南，有事说。前些日子的事儿是大伯说话重了，都是一家人，哪有隔夜仇？外人至少不会在我妹妹订婚宴上逼我。林向南，我们今天是来和好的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闭嘴！向南，大军年轻气盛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。你们到底想干什么？是这样，你现在活多，我们也闲着，不如咱们还是一起干。以前怎么来，现在还怎么来？以前怎么来？你们洗菜切菜我掌勺，我谈主家我垫食材，出了事我担着，赚了钱你们嫌我拿多了。那以前是我们不懂，现在懂了，以后我们不闹。那菜谱呢？他们不是不想要，是现在不好意思开口。向南啊，菜谱的事儿以后再说。不过你堂哥到底是老林家人，你要是愿意，慢慢教他几道菜。帮我分担，还是方便以后把我踢出去？二叔，你家垫3轮的钱还有5000没还。大伯，你家翻院墙的1万，林大军打牌我替他还的3000，还有这些年你们从我这儿预支的工钱，我都有账。林向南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们今天来和好，你给我们算钱？对，既然桥归桥，路归路，账也该归账。你还真把自己当老板了？从我出钱买锅垫菜结单担责那天起，我就是老板。以前我念亲情不摆这个架子，现在不念了。你这是要把亲戚做绝？不是我哥做绝，是你们先把事儿做绝。大伯家欠13000，二叔家欠5000，三姑家2万，这些钱我哥以前从来没催，可你们在我订婚宴那天逼他教菜谱，还说他心黑。既然他心黑，那就别欠他的钱。小满，你也跟着你哥学坏了。我只是学会记账，以前你们说我哥拿钱多，
现在账在这儿，谁拿得多，一看就清楚。人家兄妹俩不容易，你们做长辈的不帮就算了，咋还老想着占便宜？有你什么事儿？你个外村寡妇，少掺和我们林家的事儿！道歉。啥？给赵婶道歉。她是我请来的帮工，在我的院子里，没人能这么说她。我凭啥给她道歉？行了，少说两句。你想得美，那些钱都是你自愿给的，凭什么让我们还？可以，那就村委会调解，调解不成就走法律程序。林大军脸色变了，他显然没想到我会说到这一步。向南，没必要闹到那份上吧？有必要。从你们逼我交菜谱那天起，我就知道，跟你们讲情没用，那就讲账、讲规矩、讲法律。大伯嘴唇动了半天，还想中重新一句话没说出。他们来的时候，走的时候，一个个灰头土脸。林向南，你别得意，你真以为自己稳了？我稳不稳，不靠你说，靠我端出去的菜。院子安静下来。向南，刚才谢谢你。婶儿，该我谢你。你愿意跟我干，我不能让你受委屈。以后他们再来，我挡门。我也挡。哥，咱们这个班子比以前好多了。是，锅还是那斗锅，人换对了，味道才正。大伯他们那天走后，我以为他们会消停，没想到林大军很快又出了幺蛾子。他开始压价抢活，林向南一桌680，我就收520。我一桌8个热菜4个凉菜，他也喊8热4凉。我们老家作息贵，一乐喜主打实惠，味道差不了多少。这话还真骗到了一户人家。隔壁李家沟的李建国给儿子办婚宴，袁盆来问过我，30桌呢，一桌贵一点，总账就差老多。后来林大军找上门，一桌便宜160，都是林家人，味道应该差不多。我知道3桌就能省4800，于是他们把席给了林大军。是这样，有人看重口味和稳妥，有人看重便宜。可婚宴前一天晚上，李建国突然来了。李叔，你想让我怎么办？你不用掌勺，就去看看，要是哪儿不对，你提点2句。不合适。向南，叔知道这事儿不好开口，可婚宴不能砸呀。你既然请了林大军，他就是掌勺，出了问题他会说我捣乱，没出问题功劳也不是我的。那咋办？现在换人已经来不及，明天你自己盯紧3件事：第一，肉必须熟透再上桌；第二，凉菜别提前太久办；第三，菜不够就及时加，不要硬撑。好，我记着。哥，你真不去？不去。不是所有坑都能替别人填。李叔选择省钱的时候，就该知道风险。第二天，我在邻村办一场乔迁宴，20桌，规模不大。向南，你能不能来一口？客人还没吃完，后面就出啥菜了？有没有人吃坏肚子？那倒没有，就是菜不够，味道也不好。现在亲家那边脸色很难看。我心里一沉，最怕的事还是来了。去吧，婚宴砸了，新媳妇难受。能帮就帮一把。我们还有些剩下的净菜和丸子。这就是我想要的班子，有规矩，也有善心。李叔，我可以过去救场，但话说清楚，我只负责补几道菜，让客人吃饱。行，只要能把场面圆过去就行。费用按实际成本算。我挂了电话，带着人直奔李家沟。到了那里，院子里气氛很尴尬。新郎低着头，新娘眼眶发红，亲家母脸色铁青。林向南，你来干什么？我请他来的。你啥意思？你不信我？不是信不信的问题，客人没菜吃了，你说没料了，我还能怎么办？要炒等会儿炒，现在先把后面几桌菜补上。赵嫂洗白菜，刘嫂切豆腐和丸子，韩叔火烧旺。我做老汤烩菜，干锅豆腐，酸辣白菜，再炒一锅鸡蛋木耳。就这些破菜也好意思上婚宴？至少能热乎上桌，至少能让客人吃饱。救场最重要的是快，不能讲复杂，要香要热。又用鸡蛋木耳炒了一大盆，酸辣白菜开胃，干锅豆腐撒蒜苗。虽然不是大席硬菜，但实实在在热气腾腾。这烩菜不错，热乎，比刚才那几道强。新娘也终于止住眼泪，亲家母虽然还不高兴，但至少没有在当场发作。向南，叔记你这个亲。李叔，今天是你儿子婚宴，我不是来赚钱的，是来救场的。以后办事儿别只看便宜。我记住了。林向南，你装什么好人？你不就是等着看我笑话吗？现在你满意了？林大军，今天要不是新郎新娘无辜，我不会来。向南，你咋跑来掺和？李叔请我救场，救场就救场，别说的像我们不行一样。老根哥，不是我说你们，今天要不是向南，我家婚宴真下不来台。你们收钱的时候说的好听，菜不够的时候咋没办法？这回向南算厚道了。林大军站不住，扭头走了，大伯也灰溜溜跟上。向南，你救了他们场，他们会不会还怨你？会。那你还救？我不是救他们，我是救新郎新娘。办席这行，
不能拿主家的大事赌气。那天之后，李家庚的事传开了，林大军办婚宴菜不够，最后还是向南带人去补菜。林大军的祖传大席，这下彻底没人敢请了。我的名声更稳了。林大军的祖传大席，哥则彻底没人敢请。李家庚这旧场账我记好了。李家庚救场后，我做了一个决定。不再临时搭班子，我要把自己的灶房正儿八经办起来。村东头有个废弃的老粉条院，院子大，有水井，有3间瓦房，还有一块空地。我找村长谈租。向南，你这是好事，你要是能把流水席做正规，还能带几个人挣钱。我帮你跟村里说。我租下院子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收拾卫生，破瓦换掉，地面铺水泥，砌2个大灶，买不锈钢案板，做生熟分区。1. 进灶房必须洗手。2. 生熟刀板分开。3. 后厨不抽烟不吐痰。4. 食材当天验收。5. 菜品不够及时补，不许糊弄主家。6. 剩菜处理要说清，不许2次上桌。这些规矩一贴出来，村里不少人来看热闹。向南，你这搞得跟镇上饭店似的，农村办席哪有这么多讲究？以前没讲究，不代表以后不能讲究。我看这样好，我家寿宴就是被不讲究害了。向南这叫把农村老手艺做踏实，不是摆架子。灶房办起来后，我开始招固定帮工，条件写得清楚，但要勤快、干净、守规矩。赵婶自然留下，老韩头负责烧火和仓库，刘嫂负责凉菜和洗切区。我又招了2个护士给我当亲戚，一个叫黑力气大，一个叫小海，做事慢但细心。连我师傅，我就喜欢这样，明明白白。我妈说跟你干放心，活干好，钱不少；活干不好，谁说情都没用。新班子从这天起才真正像个班子。灶房开起来第7天，小满和周成重新订婚，这一次没有在老宅办，只请了2家真正亲近的人。上次的事儿，阿姨说话重了。阿姨，过去了。向南，上次我也有不对，你一个当哥的能把妹妹护成这样，我后来想想是好事儿。婶儿，我妹妹不是嫁过去受气的，她有娘家有哥。哥，我知道，我会对她好。这回订婚宴我亲自掌勺，但不是为了撑面子，是为了让小满安心。菜单不算奢华，红烧肘子、梅菜扣肉、酸汤鱼、老汤烩丸子、八宝甜饭，每一道都热气腾腾。开席时，我站在灶房门口看着她，忽然想起父母刚走那年，笑得很轻松。哥，咱们以后是不是没人要？有哥，我要你。这些年我一路熬过来，给人烧火，给人端盘，被油烫过，被刀划过，我没觉得苦，因为我知道我身后还有一个妹妹。小南，这次席办得好，以后咱村红白喜事有你这个灶房，大家省心。你这不只是灶房，这是给咱们农村流水席立规矩。哥，怎么了？今天这顿饭比上次热闹，人少还热闹，因为这次没人堵灶房门。以后都不会有了。哥，以后我跟你一起把账管好，你掌勺，我管账，咱们不占别人便宜，也不让别人占咱们便宜。这年头能遇上讲规矩的东家不容易。不是东家，以后咱们就是一个灶房的人，活一起干，钱一起挣，规矩一起守。灶堂里的火还没灭，红光映在每个人脸上。我忽然觉得，真正的家人未必都在族谱上，有些人没有血缘，却愿意跟你一起守一口锅，一条规矩，一份良心，这就够了。